这首歌是制作人精选，就是我们的制作人精选，他一定是他喜欢的。他通常在这边选来选去，沟通上都只是做做样子而已，就是要这来唱。这样直接把制作人出来有什么关系？拜托你是我们好朋友啊！就我就跟他说，他就说文心要来，说叫文心唱歌啊，文心唱歌那么好听，一直讲话做什么？就是他坐着就很帅，然后唱歌就很感动，所以你今天就只要一直做这两件事就好了。对啊。这首歌是制作人精挑细选，心碎的祝福。心碎的祝福。我们在介绍歌名都是国语，所以你说你这首歌怎么可以只唱台语？就你回去就好好的研究一下，说不定这首歌会成为国语流行歌曲。十首我都给他研究一下。对啊，那不然你用一下那个台语介绍一下你接下来要唱首歌。所以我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叫做《心碎的祝福》。心碎的祝福，心碎的祝福，来期待黄文馨现场忘词可爱版。即将登场。恐怖了。为你守护爱你心中，你离开我无人相爱，感情像风来来去去无踪，想在你的心中，剩你家己爱你自己，心对你走，你无所谓，爱放心中，为你心伤，咱的有的无。时阵，强要袂当喘气，失去了爱的温度。心碎的祝福，做无爱你的理由。愿你继续来来去去，亲像风。若是等待，予你搁爱我。你听起忧伤的愿望，心碎祝福找无爱你的理由。愿你继续来来去去，亲像我，从今以后的我，决心要放开你的手，答应我。
受伤的人，可是我家己。心碎的祝福，找无爱你的理由。不愿意继续爱来去去亲像我，从今以后的我，我心要放开你。欸，我竟然没有忘词，这样很好啊！你不是担心这件事他没有发生？可是我刚才彩排的时候有忘词，有啊有啊，而且他忘得可爱的嘞，他忘到就是一句话都唱不下去。